为什么是赏铁道的好景点？看，除了就是它那个铁道的之外，它还有那个 Sky Tree 可以看得到 Sky Tree，Sky Tree 在这吧？这样照就不知道，我差点接到。那 Sky Tree 算是赏铁道的好景。那等下我看看可不可以试拍，就是因为它那个铁桥下面是裸空的，所以看看可不可以试拍，就是那个它下面是电车正在经过的样子，一定很漂亮。那接着我们就赶快来欣赏我拍的那个铁道风景吧。生了我家宝贝儿子之后，很常去晴空塔，比去东京铁塔还要常。原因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因为晴空塔它最好的地方就是它里面有卖东西，然后有厕所，又有玩具，然后又可以让小朋友就是买逛逛，又可以吃饭，比较方便。那东京铁塔内的话，它是也有餐厅，没错。不过你就是上了那个高塔之后，就下面的 shopping mall 比较少。所以就变成说，你也有带小孩去那边的话，也不是不方便啦，可是就会觉得有点，就是看看景之后就会有点空虚了。然后而且它那个晴空塔里面的那个水族馆，思密达水族馆水族馆啊，非常的漂亮。然后它有的时候会有不同的主题，然后会有不同的展示，这样子就是艺术展示这样子。所以其实我觉得晴空塔你也不一定要到最上面去，就关在它的 shopping mall 的地方就可以玩很久了。我现在在想说，怎么电车还不赶快来嘞？我决定要拍铁道下面的景，再等它来。就绕一圈。然后它那个思密达卡哇，它那个不是这一条船，是那个在它那个 Sky Tree 前面也有一条小河川。它在那个这边在施工，它那个小河川那边呢、会有在那个叫什么子供の日，在儿童节会挂那个鲤鱼旗，超漂亮的。有看我的粉丝页都应该会知道。好，我们再来等一台，再来等几辆车，来照照铁桥下经过的样子，电车的样子。电车来了，那我们来拍铁桥下的行走的样子，赶快我的脚步。
以这边是我推荐欣赏铁道的好景点，所以大家可以去羽田公园那边坐着慢慢看铁道，就还蛮不错的。那以上。